天哪，又是这样啊，又开启了开船模式。刚才送我们家小朋友去拿暑假作业，不得了啊，水好深呐，好多家长都在送啊，哈哈，那边刚好水有点深，我看一个叉5都不敢过，结果看见一个小轿车过了，他给我跟着过，使劲加着油，搞得一档过了。这个天又无法干活了，有个卡友的车还在这里喽。没事。这个卡友过来装斯堪尼亚喇叭，已经安装完毕了，按一下 ，OK。这个卡友也装了个斯堪尼亚喇叭，试一下 ，OK。好了，收了2个快递，不止2个冰箱，1个邮箱，挂碧海的。我的逆变器，你们老是说逆变器啥牌子？小长牌汽车用品的，哈哈。这里还一个这种小功率的，现在好多卡友都要这种小功率的，那我就整一点小功率的吧。冰箱在这，30升那个送给你了，3升那个，对头。是送还是买？送吧。真的呀？真的，其他东西不打折了，那个东西送给你了。哎呦，我操！我把拆掉了吧？你油箱盖都没有？有没有油箱盖可以先装啊？好，你看看咋装吧。给你装放在一旁边。昨天晚上装空调没装好的，早上装好空调发电机的那卡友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联系你了。发电机遥控在我这里，还有火花塞1个，空气滤芯1个，有空过来拿。我也不知道咋联系你，自己看着视频过来拿。哈哈，忘了，我刚才收拾东西，我说这里怎么还有一个遥控器？天黑了，又来一个卡友装吹针枪，安装完毕，气压没打，不是很高。你们说老是吹2下，我就吹2下，再吹1下，吹3下。